上帝已经为着伊的百姓降临啦，伊互因知，因着怎样活出伊的活命；伊阁互因知，着怎样甲伊同死。伊讲，伊要想出新的活命、新的道路。等于对死人中国活以后，伊一切所做，毋是只有为着历史的一小部分，乃是为着将来的一切。伊的国政甲平安要加天无穷尽，就是伫大笔的宝座甲伊的国，要用审判公义来建立伊，保护伊，对打到永远。